胖子，哎，给我来碗66块钱的羊肉汤，好的，要碗66块钱的， 66的，要纯羊肉哈。你吃了吧？你管我吃了吃不了干啥？今天你是老板，你说啥？你确定还要66块钱的哈？你怎么那么多废话？又不是不给你钱。啊，你是老板，你说算哈。好嘞，好嘞。你还不赶紧给我做？赶紧的！哎呦，太热了，你等一下哈，刚捞出来的。我花钱了，你还让我等着？哎呦，这个要不要？不要，我要纯羊肉了。你不要这些干啥？瘦一点，上去吃的肥的，回家差点拉肚子了。太肥了，油太大了。我跟你说不叫你吃那肥的，你不听呀？你也没说吃肥的能拉肚子呀。人有吃肥的不拉肚子的哈。哎呀，像你这种身材，300来斤，肯定吃肥的不拉肚子。你才300来斤，俺200来斤。67块来66是吧？行吧。哎呀，这次就这一块儿，就这一块儿。好，这个锅回下锅。哎，对。